好了，主播观众持续带您关注画家沙台风的一个最新动态哦。那么现在目前所在的位置呢是在垦丁的南湾油气区哦。那么可以看到这边呢，其实在整个天气呢是已经逐渐开要放晴的情况之下呢，也代表画家沙台风逐渐在远离。不过呢，其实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路边呢，不管是被海浪所冲上来的这个泥沙哦，或者是残枝树叶，以及说往这外面一看一点点呢，在路边呢，甚至还有垃圾袋哦，是被吹到这个路中央的情况之下呢，就可以想见，其实昨天晚上在整个画家沙台风侵袭恒春半岛的时候呢，整个的风雨是有多大哦。不过也还好，因为整个的风雨是间歇性的状态，所以让南湾这边并没有太大的灾情产生。不过在另外一边狮子乡南市村呢，就有一些状况了，包含了有集会所的铁皮是不是有被吹翻的状况。那我们先来听一下南市村村长他的说明。全部那个路灯停电是在那个变压器那个地方有故障。台电前往去修复了吗？早上他们也跟我联络说他们会派员去修复。台风天啊，怕没有路灯也是危险啊，都有那个什么电线那个第四台呀、线都有垂下来。从昨天的差不多8点多吧。哦，晚上8点多到现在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到现在还没有。对，今天先弄好了，不然的话。就是台风天又没有路灯，真的非常危险。好，我们可以听到南市村村长的说明哦，因为南市村是比较偏山区的关系，所以昨天晚上的整个风雨呢是影响比较明显的状态哦。不管是集会所它的铁皮屋顶被吹翻，或者是连外道路呢有整个路树倒塌，或者是说有一些这个土石崩落状况哦，让整个这个南市村目前是属于全村没有路灯、停电的状态哦。而台电呢也派员积极正在抢修当中。而目前呢，其实在整个画家沙台风呢，已经逐渐的脱离了恒春半岛啊，所以呢，稍早8点半的时候呢，中央气象署也已经解除了陆上台风警报，而海上台风警报的部分呢，预计也会在中午左右呢，就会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白天之前呢，中午之前呢，还是要提醒这个南台湾观众朋友们呢，还是要稍微的留意哦，这个做好相关的防台准备。那以上呢，就是记者所掌握到的一个最新情形，我们先将时间镜头交还给黄磊主播。